近日，性感艳星巩岳飞透视装亮相首届大庆国际车展，处女开唱 3D 金瓶梅主题曲《寻找西门庆》人气爆翻天，几乎全裸的巩岳飞身穿白纱透视装，浑圆的美臀毕露，低奶酥胸引荐霸气外露，成为本届大庆车展最大的亮点，引得各路发烧友纷纷涌向会场，一度造成现场秩序混乱。娱乐九九整理报道。和这样的屌丝在一起，生活没有快乐和惊喜，有种男人像武二郎，不懂轻描慢理记，满脑子都是英雄主义，很傻很天真。